面对他，是真理的名字。只要布隆尼亚继续向前，这份传承也将不断演化。嗯，理智律者的力量不仅仅是复现，更是创造。布隆尼亚会用取自未来的力量。 去为大家创造未来。当使用全能不再需要理解，我们身负的责任也就更大。重装小兔集成的功能远超以往，任何事都可以先交给他。重装小兔其实有自主编程的能力，但平常很难用到。 重装小兔现在的样子，在和平时代会需要上牌照吗？运用全能所需的想象力，Bronya 也会通过游戏来补充。实战中，涡轮并非越多越好。啊、嗯？为什么要看 Bronya 的头发？ 布罗尼亚的全能做什么都合适，舰长想到了新战术吗？孤儿院的大家会不会一下认不出布罗尼亚的机甲呢？之后或许能让希尔也一起坐上来兜风。好想快点玩到那款游戏。 发售日都改了多少次了？啊，这是某种适应性训练吗？可是幅度似乎太轻微了。啊，好吧，至少比缇安娜驾驶的时候要平稳很多。继续下去的话。 一定是你会先受不了的，舰长。啊，布洛尼娅刚才在思考，舰长也是吗？既然没有要紧事，再来给中装小兔加装些辅助单元吧。沉默了这么久，这次的任务。 有些难以启齿吗？中招小兔，更新出击模组。任务目标验证完成 b r o n i a 请求出击。与大家的回忆，是 b r o n i a 最重要的宝物。理智律者，总是主动寻求改变。 这种款式，看来 Bronya 的想象力仍然存在盲区。这就是真理的样貌。Bronya 不会辜负他的传承。之前的解析结果，原来如此。继续任务之前，再进行一次准备吧。 重装小兔也在和布 r o n 一同成长。重定向完成，收到指令，确认坐标。传承，不是一成不变，未来是尚未实现的想象。律者的全能，总会制造新的惊喜。抵达战场，请指示。发现敌方单位，重装小兔。 调取热身方案，速战速决吧。S 级战术，符合计算。继续救，c o n t a c t 已就位。继续救。a l a t i o n 立即执行。唰唰唰恒定火力。哼，不疼不痒。 决策失误。Data retention 是已经理解过的构造，暂时无需生命回复。火控系统最大化准备。这场战斗需要全神贯注。重装小兔，启动一级警戒。重装小兔，A 级部署，搭载武装。 自由开火，区域警戒，动态狙击，重装小兔，激活火力掩护，弱点确认，调用预设模组，c o o o model p e r a t i n 时机正好，引力结构，拟似黑洞，复现星辰，空间定向开始，战术变更，特殊维度展开，重构武装，启用手动驾驶，确认激活状态。 构建火力连携，调用后备能源，能量解限，全领域覆盖，检索反应，全数清除，激发保险，立即解除。Completely prepared。你见过星星粉碎的样子吗？以真理之名，超越往昔。Recharge one, two, fire. 这就是属于 Bronya 的答案。Bronya 会带领大家迈向未来。任务报告就交给重装小兔来写吧。Bronya 会继续拓展自己的力量。 有新的任务吗 b r o n i a 随时待命。为什么只有你能单向戳 b r o n i a b r o n i a 下一次会预判到的。新的单兵投放技术 b r o n i a 一直在飞。啊 <laughs>，已经习惯舰长这么做了。让重装小兔来吧。 b r o n a 只是在吸收新的知识。<noise> 谢尔也需要更熟练的舞伴。<noise> b r o n a 没有调整发型的计划。b r o n a 会找到其他表达生气的方式。b r o n a 也有很多没来得及实现的计划。 一定还有更好的方式使用这份力量。重装小兔不在这附近吗？所有库存都通关了，难道只能自己开发了吗？唉，如果希儿也在的话。